4个人被困在纸板做的牢房里，谁先从里面逃出来就能安全的离开。唯一的逃生口就是身后的纸板门和通风管道，而白毛和大伟的脚锁上了铰链，小特和老王的没有，他们必须打开铰链才能逃走。大伟发现洗手盆的下面可以打开，里面是一瓶冷却液，用这个冷却链条或许可以去掉铰链。白毛赶紧试了下，使劲一拽，果然打开了。2个人很快解放了双脚，这么好的东西，能不能打开牢门呢？白毛迫不及待地上下喷了2层，大伟使劲一踹，还真的打开了。小特向他们借用冷却液，白毛却说想要逃出去还得靠自己，最好是动猪脑子。大伟和白毛2人爬到了另一个房间，里面关押着很多犯人，而且还没有出口。这时一位大叔告诉他们，他知道出口在哪，条件是带他一起出去。白毛想了一下，觉得没问题。大叔告诉他，这堵墙的后面是一个通道，尽头有一间控制室，他让白毛打开31号牢房就可以了。2个人很爽快地答应了。他们扒开大叔手指的墙壁，还真的有通道。2个人赶紧钻了进去。另一边的小特和老王也在想办法。老王发现马桶的拉绳可以拉出来很长，用它缠住风扇就可以从通风口出去，只试了1次就成功了，太不可思议了。2个人赶紧从通风口往外爬，爬到另一个房间，发现出口被上了锁。小特开始找钥匙，旁边有一具骷髅头，老王一点也不害怕，还从他旁边找到了钥匙的模具。难道他是没有及时制作钥匙被困死的吗？小特打开尘封已久的箱子，在里面翻找可以使用的材料，很快找到一把刀子还有纸板。他把纸板切小一点，放进模具里，沿着里面的纹路切出了钥匙的形状，接着赶紧去开锁，果然打开了。2个人赶紧钻进去。另一边的白毛和大伟也来到了新的房间，继续找出口。他们发现地上有2个奇怪的东西，看着也不像耳机和电话。白毛戴在手上试了下，大小正好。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机械手臂？大伟打开旁边的开关，神秘的液体瞬间流到了手臂上。白毛只感觉小手充满了力量。等另一只手被激活后，他使劲砸在墙壁上，一下就被砸穿了。大伟赶紧追了上去。他们来到了洗衣房，唯一的出口很结实。这时大伟想到电影里的情节，他把扫把掰开2半，用湿衣服缠在牢门上，再用棍子卷住往一个方向打转，牢门眼看着变形了。再转几下，牢门不堪重负地掉了下来。他们继续前行。小特和老王这边爬到了食堂，老王赶紧吃了一口面包充饥。小特找到了出口，但是打不开。他发现旁边有2根断掉的电线，老王过来提醒他，必须找到导电的物体，正好身后有一桶土豆。小特又找到2颗螺丝，把螺丝钻进土豆里，接上2根电线，大门神奇地打开了，里面是机关，只有这一个出口，害怕也要穿过去。老王计算好机关的频率，迅速穿了过去，小特也紧随其后。另一边的白毛和大伟竟然在修理坦克，还好看过相关的书籍，他们很快就修好了，然后一炮轰开了大门，里面的机关让他们望而却步，但是想要逃出去，他们必须穿过去。白毛开始计算斧头落下的时间，然后嗖的一下穿了过去，前面还有一个，还好2个人很麻利，成功穿了过去，来到了另一个房间。这里是健身房，将近有1吨的杠铃怎么都举不起来，这也太重了。这时老王和小特也来到了这里，白毛也找到了出口，但是打不开。大伟提议可以用杠铃砸开它，谁能拿得动？老王很轻松就举了起来，这也太轻了，大门还是打不开。小特发现墙上有一团电线，白毛拿着铁球就砸掉了它，大门也莫名的打开了。这个房间有一个舞台，4个人兴奋的表演起了节目。玩得正嗨时，一名波波乐冲了进来，躲在门后的老王一击打晕了他，然后赶紧堵住门口，意外找到了新出口。钻出来才发现这是一个很大的房间，他们终于可以站起来行走了。上面还有一个暗格，然后打开玻璃窗，一个接一个的跳了下来。看到一辆直升飞机，4个人赶紧坐了上去。白毛启动飞机，他们终于可以逃离这里了。不得不说，他们也太有才了。如果是你，你会用什么方法逃离这里呢？